这个是毛主席纪念堂的北门，也就是它的入口。现在看这个毛主席纪念堂，这个四周这个石头好像是都差不多颜色。其实它这个都是有讲究的，来自全国各地。毛主席纪念堂是1976年10月份开始建，到1977年9月份，也就是逝世一周年的时候，毛主席正式开放的。亲自都来过了。毛主席纪念堂奠基那个基石周围，当时砌了有珠穆朗玛峰的石头和台湾海峡的水。毛主席纪念堂是一个正方形的，宽是105.5米，周围一共有44根柱子，这个柱子也是正方形的。这个是福建产的黄色的花岗岩，上面是两层金色的琉璃瓦，这个是跟故宫啊还有周围的人民大会堂是一个颜色的，统一颜色。上边中间这个两层陶瓷琉璃瓦加了这个，有个这个是浮雕。然后下边这个两个柱子中间，这个不是雕刻，这个是广东佛山石湾的花式陶板，类似于一种陶瓷应该是。然后再看下边，这个台基是枣红色，是四川大渡河的枣红色花岗岩，上面白色的围栏，这个是房山的汉白玉，这还有两个，下面这有一个垂带，这叫就白色那个在台阶上那个，这个南北两个门各有两个。这个也是房山的汉白玉，这上面雕刻的是腊梅、万年青松，还有葵花。两层琉璃瓦中间的这个雕刻也是葵花。毛主席纪念堂其他的墙面，这个看上去跟这个柱子颜色差不多的这个是青岛的花岗岩，全部是用这种花岗岩贴的墙面。南北门上面这个匾额写着毛主席纪念堂，这个也是房山的汉白玉。